放弃挣扎。布鲁尼，太吵了。没有律者的全能，你不过是一个普通的弱者。给我放开他们！我有信念，但无能为力。住手！只是凭着所谓的正义感与善念，可到头来都是自我感动。你无法改变人心中的恶意。不管你说的这些，因为他是个笨蛋，笨蛋不会放弃。改变了我，改变了许多人。今后，他还会去改变更多的人。我想见证那一天的到来，所以，我们不会止步于此。
去把剑龙接住我们，他会受尽漆黑的天空，让光照向更远的地方。这就是我和大家的回家的路。Some desert this planet where oceans swallow